把游戏中的钻石剑还原到了现实。它不光有跨次元的像素外表，甚至还有流光效果以及炫酷的夜光功能。感觉我要是把这个东西送给表弟，明天他就能成为小孩哥之王。今年的黑神话不光火了游戏产业，也变相带动了 3D 打印的周边。MechWorld 到现在都有着众多的黑神话相关模型资源。当时呢，我就打印了一个小八戒，简单上色以后还是蛮可爱的。但是最帅的还是这把1:1的3D 打印金箍棒，内部搭配上透出的一套声光电配件以后，就能实现残酷隔壁小孩的超炫光效。但是我在深度折腾之后啊，发现这套声光电配件的玩法呢，远不止于此。用手机连接蓝牙 APP 后，内部的灯效、音效、动作反馈等都可以进行高度的自定义，这岂不是能 DIY 各种武器道具？什么？你又有谱烂了？所以呢，我直接对 MC 内的钻石剑进行了9分甚至10分的详细测量。参考 MC 周边实体小玩具后，再加上自己的天才般的绘图技术，用时2天半搞出了一个3明治夹心结构。中间是整个钻石剑的网格骨架，前方贯穿2个空心大圆柱，用于放置灯带。内部呢也挖空了一些地方，用于放置声光电主板和电池以及按键灯板部件。哇！现在看起来虽然还有点粗糙，但是不要急，等我把这个小方块贴上去，你们将羡慕拥有这把钻石剑。而上下方的装饰部分呢，就非常的遵循 MC 内的方块原则了，每个盖都是标准大小，只需要打印出来盖上去就行。这样不管是想做钻石剑、铁剑还是黄金剑，只需要打印不同颜色的像素块扣上去就行。那比如剑柄部分，为了更好的质感，就可以用木质打印料。不过提示一下，这种木质料在打印前呢，一定要进行干燥，不然拉丝到怀疑人生。另外呢，还有一个小技巧，就是如果打印的是一些加强材料，可能会在打印板接触面留下这种白色的痕迹，比较影响美观。但是呢，你可以用火去烤这么一下，白色的痕迹就会消失。这可是3D 打印必收藏的技巧秘方，一般人我可不轻易外传。所以组装完毕后，我们就得到了一把真钻石剑。你以为这就是全部了吗？它还带有超帅的夜光功能。因为边缘用的是格鲁打印材料，所以在白天接触到光线以后呢，夜晚就会散发出自然的荧光。有一说一，我觉得这种荧光感啊，比 RGB 灯光的质感还要高级，真的有一种 MC 里打了光影，然后钻石框在夜晚会发出隐隐光芒的那种感觉。因为我想把灯带全部都最大化的利用进去，所以我们最终的这个钻石剑的成品啊，有那么一点点的巨大，但是整体的效果还是很帅的。后期呢，可以把模型整体的缩小一下，然后仅仅是这里中间亮，这样就能做一个小号的剑了。不过目前还有个小小的遗憾，这个声光电的套件里面其实是带角度感应和语音联动的，可以配合动作做出各种帅气的特殊效果。但我们这个剑的话，大幅度挥动就容易掉装备，这个小盖子可能得加一个卡扣设计会更好，只能说还需要继续优化一下。OK， 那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喜欢的话记得关注30或者去主页看看其他好玩的视频，下期更新会更快。